恩泉清晨甘露。他们吃了那地的出产，第二日玛纳就止住了。约书亚记五章十二节。旧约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后，因信心不足而惹怒了上帝，以至于在旷野漂流整整四十年。然而这四十年的煎熬里，看见上帝充足的供应，看见上帝管教的手里隐藏了极深的爱与期待。旷野生活步步维艰，却在不毛之地看见神迹。他供应饥饿之民需要，并降下玛纳，直到以色列人来到物产丰富的应许之地，那时玛纳才止住。止住降下玛纳的那天是新的开始，也是开启应许的印记，是一个成长的铭记，却必须刚强壮胆地向前迈进。止住玛纳之后，百姓要承担的便是新的使命及挑战。不知道上帝供应您的玛纳什么时候会止住。原来一切的领受不应该视为理所当然的，不是吗？因为都是恩典。当供应看起来是止住了，而你是否坚定地相信他的信实？你是否相信生命中的又一春呢？亲爱的朋友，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后书说，似乎忧愁，却是常常快乐的；似乎贫穷，却是叫许多人富足的；似乎一无所有，却是样样都有的。是的，似乎是止住了，但在上帝隐藏的丰盛中，正等着你跨步跃然而上，而你生命中的应许地就在眼前。朋友，愿上帝赐福您，愿你有个愉快的一天。